这个就是手摇饮啊，热量差很大，到底有差多大呢？大家都爱喝。这个手摇饮现在是越来越市场越来越大。吴尊就开了12家，对，老板在这。谢谢大家的捧场，不嫌弃啦。那我们就来看了哈，手摇饮热量差很大嘛，对不对？对。这边呢，我们坐在现场看一下。第一个是奶盖，对不对？奶盖是什么？我没看过什么叫奶盖。这上面这层白白的啊，好，然后就是奶油鲜奶油的那个感觉。那他做的时候是把它做起来，再把上面放奶这样。对，最后奶泡再放上去。对，这个我知道。珍珠这可能放9颗方糖那种，对不对？对，一杯差不多放了9颗。应该要吧？我好像不太了解。对。不然是这样，这边今天讲出来就会倒几。他不管那个量，他只管那个钱有没有收到。对，我不管好不好，反正大家人手一杯啦哈。对。还有这个，而且有时候到探班也是送这种东西。对对不对？还有这个叫做加芋圆的芋圆藕泥，这好吃哦。那做个这个巧克力脆片，芋圆加巧克力碎片加到里面这样啊。对啊，就增加口感啊，脆脆的，然后又好，各位有牌子对。但我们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哪一个的热量最高？一个是奶盖，对，一个是波霸珍珠，一个是芋圆，一个是巧克力碎片，这还用问吗？哎，对，我也觉得，你们举手。我觉得，奶盖是鲜奶油去打，对，奶哦，但巧克力感觉热量又比较高。哎，我先问一下，这4种价钱有差别吗？有，像奶盖的话奶盖，价格会稍微比较高一点。那波霸珍珠因为是基本盘，所以也不能变高。对，那这个不会贵吗？芋圆的价格会比珍珠还要再高一些哦，因为它好喝到会欲言又止。我就说君子之交淡如水，说我今天跟吴淡如很好。这4杯啊，你们举的价钱，我要他这样讲，我要改个答案呢。真的都1414，不是因为它最贵嘛？对。为什么最贵？它一定是热量最高才会最贵啊。对。大家想心理作用说，因为我常常喝这个，所以我把它排除掉。好，我还是支持原创4好了。哇，就1跟4啦，没有2、3啦。有那个高敏敏。好，没问题。我现在公布解答答案就是1奶。我就说它最贵嘛。我今天直接给大家来带来这个手摇饮热量差很大的热量排行榜啦。这个其实是统计，就是各家饮料店的一个平均值啊。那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加珍珠好像热量蛮高的，但其实殊不知最高热量的其实一直都会是这个奶盖。通常加一份奶盖，看到薄薄一层，大概就有200大卡以上。哇！现在新的食安法规定是每一家饮料店都要贴出热量表。为什么我们都没喝过奶盖？奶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有的？一直都有啊，就有都有啊，真的吗？瓜哥，你知道为什么你没有喝到呢？为什么？因为探班买那个划不来。哦，待会就买一个奶盖，我真的没见过奶盖啊。好，你继续。好，曾经其实，在门诊上面就有一个女患者啊，她就来看门诊，然后就跟我说，为什么我这次健康检查体脂肪飙到30几？我正常都26啊，你是不是机器坏掉？那我就说，这可能不太会是机器坏掉，可能你体脂肪真的高。后来他不坚持要到隔壁诊间再找其他体脂机重新测量，后来怎么量他的体脂都是30几那么高。那后来我就追踪了他的饮食，发现说，他说他好爱喝饮料。他说他公司楼下1排饮料店，每天在想的都是要喝哪一家，不是要不要喝。那后来他就想说，手摇饮好像真的热量蛮高的。所以他就想说，那我不要喝真奶，不要喝波霸奶茶，因为感觉很胖。那他就想说，我改喝那个茶饮啊，上面再加一点点奶盖，茶点半糖就好，应该还好。就他这样喝一个夏天过后3个月左右，体脂肪就飙非常高。那我就跟他说，其实奶盖它就是油脂，鲜奶油油脂加糖。那珍珠波霸它其实就是淀粉加糖，那大家看到第3名、第4名的可能就是粉条啊、芋圆啊这种，也是淀粉加糖的一个配料。反而呢，这个饼干是116大卡，反而比较低。对，饼干其实是量的问题啊，有时候饮料不会撒很多巧克力脆片。但我如果在里面放10块饼干呢？所以我们答案是对的。
每一份加料的还好。他没有讲量啊，这个是违反规定的啊。对，我觉得有一个要注意是这个布丁有些店加蛮大手笔，加2颗布丁就会变220卡，因为1颗布丁就是你现在写的110是1颗布丁，如果加2颗呢就200，2颗就200。所以其实大家除了注意饮料热量之外，也要注意说你点的配料的热量，因为同一种其实一样加配料热量可以差到芦荟好低哦，芦荟是30，芦荟啊、寒天、爱玉、仙草这种都算比较低热量的配料，对吧？你只是把芦荟加进去，对不对？对。可是它这杯饮料就有6、7颗方糖啊。对，端看你点的糖分，通常1分糖我们会算1颗方糖，那半糖我们会算5颗方糖，全糖会算10颗方糖。哇，10颗！我觉得大家加到7、8颗一定要嘛。那你7、8颗方糖的话，1颗方糖5克，大概20大卡。那你7、8颗7、24，是10、140、170的。我们还是喝2跟3就好。然后半糖，结论不是这样。哦，对，尽量少。有人一天还喝2杯、3杯了，对不对？有，1杯就过分了吧？多。其实1天1杯就很过分了，所以我建议大家拉长天数啦。其实1个礼拜1次就算很多了。如果你习惯性加糖啊、加料啊，你在抱怨吗？可以关门了。不是，我们店也有卖冷泡茶，无糖的。喝很多手摇饮啊，除了会变胖之外，其实我遇到一例子就是下面烂掉啊。下面烂掉。对，我有一个23岁的病人，23岁而已哦，然后他就来就说他下面不舒服会痛这样子，然后我们下来看就发现就是他是包皮龟头发炎，而且他发炎到就是他是整个都裂开，然后会烂白色东西一直流出来。哇！那我们讲比较直白，就是他就是下面水沟啦，就是已经有点长一些霉菌感染了这样子。然后就问他说：“那你到底有没有糖尿病？”他说：“没有啊，我都有在做健检啊，都没什么问题。”可是我就不相信他，所以我们就在帮他抽了一个叫做糖化血色素的东西。那通常糖化血色素意思就是说你是3个月的平均血糖大概是多少？那我们正常人大概就是6、7以下，就我们大家都这样子。那他抽出来之后他是13，也就是说这个人大概是正常人血糖的2倍。对，我想说，奇怪，你怎么会这样？我说因为才23岁啊，通常你不太会有问题。然后他就说，因为他是业务，然后因为年轻刚出来嘛，所以就想要拼，所以他就是压力很大，然后又有一些感情上的问题，所以他就是又靠喝手摇饮料来舒压啊。对，所以他就近半年来啊，每天早晚都要各2杯，所以一天喝4杯手摇饮。应该是容易会员了吧？就是他喝很多间手摇饮料店啊，然后就持续这样，然后久了之后他就血糖很高，所以他下面就一直感染，然后就烂掉。对，然后到最后就变成说来，我们就把它感染部分除掉，然后再去吃糖尿病的药，才会比较控制。真的就是不要那么的常喝。虽然我自己是老板，就是我还是跟大家说，你还是要多喝水，少喝饮料。那我之前就是因为太常就是不喝水，因为我以前还喝可乐，所以我就是每天都一定要1瓶可乐，每天一定要。所以喝到后来，除了我的胃不舒服之外，到后来是慢慢，我就会觉得，奇怪，为什么好像我膝盖有点痛，脚踝开始痛。那脚踝的那个地方啊，它这边有个骨头，圆圆的这个，我到后来是肿到我看不到这个骨头，然后先从外侧开始肿，就痛，走路会痛，到后来内侧也肿，连不走路都会痛。那段时间因为我要演舞台剧，我们有个要搭建对打的部分，我根本没有办法动。你是有参加什么运动节目受伤吗？没有，我一开始以为是我以前练体育的时候旧伤，扭到脚之类的。后来发现奇怪，为什么连左脚都有？然后就觉得好痛，我连不走路都会痛。那前面因为我认为是运动伤害，我想说这种东西就是不会好的，我就冰敷、热敷、冷热交替，这样应该就会好了。结果就慢慢久到8、9个月，我觉得不行了。你还忍那么久，我还忍很久，而且还骗了那么多通告。对。很忍痛哎，就是真的是是游戏节目你也敢来？对，有人是我入游戏节啊，对啊，我说就是有痛风，然后他也不用上去比赛，这样不是骗通告？但我有做效果了，我有在旁边讲一些欢乐的话，对。然后呢？然后我后来就是去看了医生之后，他帮我抽血看嘛。发现是尿酸过高，他问我说是不是吃太多红肉，那再者是因为我那时候很爱吃火锅，现在也很爱吃火锅，但是我以前就有一种观念，就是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要吃光，
吃光之外，我汤一定会喝完。哎呦，一定，而且我一个礼拜会吃差不多2到3次火锅。那个稀饭锅的锅底它要吃光，你看多精华。对，所以后来发现尿酸过高，痛风，就解决了没？这么年轻呢？后来就是要一直多喝水，他就叫我要多喝水，因为以前我也不太喝水。是。其实刚刚除了说是火锅的汤底跟肉以外哦，其实那个可乐里面哦，它用的增糖剂是高果糖玉米糖浆，它的代谢过程也会变成尿酸啊，对，那个也会变成尿酸，所以这个研究其实非常清楚的。所以说，其实有些人说我不吃肉啊，可是饮料喝很多一样会造成痛风，要很小心。哦，我之前有认识一个朋友，因为我以前也很爱喝可乐，也是一天一罐的那种。然后我那个朋友才20岁，女生哦，很漂亮，可是她的牙齿4颗门牙全部都蛀掉，然后就像那种弯弯曲曲很明显哦，所以她都戴口罩。然后我想说你怎么会这样？她就讲说她从15岁出来工作之后，因为压力大，就开始一天喝2罐可乐，喝了5年，她的牙齿全部蛀掉，然后就都不敢露出来。然后我看到我就再也不敢这样子喝可乐了。对，讲这个糖哦，我分享一个我印象很深的病人哈，这个36岁的病人哈，他来的时候体重198公斤，哇！那他为什么要来呢？他说，请我帮他转去外科医师开刀，因为他觉得他胖到快要死掉了，因为他有半年的时间没有办法躺下去睡觉，很严重的叫睡眠呼吸中止症。那我就请他说，不要了，我们内科先试试看哈。结果他愿意试的时候，过1个礼拜他就瘦了5公斤。哎呦！过4周，他真的瘦掉12公斤，就比较不喘了，可以躺下去睡觉。那最后这个病人在14个月以后，总共减掉80公斤。80都还厉害。那我们在检视他的饮食过程，我发觉一个最特别的，他一天会喝6杯的含糖饮料，一天喝6杯。那我想，为什么喝到6杯这么多？原来他的职业是厨师。他坐在那边炒菜的时候很热，这个饮料拿来就喝一喝，一天下来算一算就是6杯。好啊，所以他为什么瘦那么快？其实他就很简单，把这个含糖饮料完全戒掉。从此以后他就是喝水。说最近在2021年3月份哈，瑞士他们做一个研究很特别，他让一些很正常的年轻人 BMI 21哦，请他每一天喝3杯含糖饮料。好，一杯这3杯算起来一天喝了80克的糖，这样喝7周以后。他发觉他肝脏出问题了。这些人他体重可能没有很大的变化，可是肝脏呢会开始制造很多的脂肪。他给他喝什么是什么糖呢？实际上是蔗糖跟果糖，这2个都不行。一喝就是你肝脏会出问题，连我们的成长奶粉好像都有点状况。大家可能对成长奶粉觉得说什么是成长奶粉？就是1岁的小朋友，他已经准备要开始吃很多副食品了，要正常吃了。那有时候妈妈怕他吃的不够营养，就让他喝这个成长奶粉。我们有一个媒体哦，他做一个统计，市售的21种成长奶粉里面有20种95%全部含糖。所以等于我们的小朋友从小就喝含糖饮料长大的。好，所以难怪我们的小朋友现在我们4个台湾的小朋友就1个是胖的嘛。所以小儿科医学会的理事长他说不行啊，这应该要列入特殊营养品来管制。否则连小孩子喝的东西都加糖。那怎么办呢？以后他就是被嗜糖成瘾，那这个对他的健康是非常不利的，对牙齿也会影响啊。没有错，因为很多小朋友睡前在喝奶奶，那不就是提高他的蛀牙机会？是。最近我不晓得是不是廖俊大哥写的，宁可勤跑厕所，也不要跑医院。就是说你的血液很浓嘛，你血液浓就容易中风嘛。如果多喝一些水能吸收多的话。你这样会排除中风的可能性会比较大一点。水真的要喝够多，一天真的希望能够2000 CC。53535喝法。53535。3餐饭前喝500 CC。2餐中间喝300。这样就2100了。瓜哥，你平常有喝很多水吗？大概4000，从肾结石开始。4000，我这个4000 CC 水已经维持到了。怎么喝呢？像这个是1250嘛，我一天要喝3瓶就3750。那一定超过了，这个是苦瓜水，就是苦瓜做成的水。还有那蔬菜煮的水，对。那这个是什么？这个是马黛茶。马黛茶用包的，像马黛茶不错。我完全是喝这个，完全不能喝甜饮。就这些综合加起来，仅超过1000，每天都是这样喝。哇，那问题观众讲说，哎，你们给我加短货，不是？大家也没有这样问
问啊。但是你看，我们工作量那么大，我要精神还要不错。对对还要弹跳。这么你跳得高，你真的很要加油。对，好像光哥表现比我好很多。我的意思，我跑厕所一天也跑10几次啊。你看我们每次录到一半，我就上厕所，很麻烦，没错。但是就是一句话，你勤跑厕所总比跑医院好。真的。所以我还是奉劝大家学起来喝这些这营养师交代的，苦瓜水是营养师交代的。那其他马黛茶是因为朋友在卖。他觉得很不错，马黛茶是不错的，一天大概就喝4000 CC 的，这是我个人的现在的生活习惯，分享给大家了，谢谢大家。嘿，来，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是，接下来呢，就是少吃甜的就没事了吗？咸食隐藏高糖分哦。这消息要告诉大家，虽然是咸食，但是里面的糖分还是存在的。对，没有错。我记得有一个厨师朋友跟我说，哈，假设做菜只放盐的话，一起吸碱嘛。对，对，有咸再放一点糖的话，太干。所以原来厨师他尽量让我们尝到美味，但是我们要小心这里面就是糖只要太多，对健康是有危害。是。那我这边呢做一个实验哈，好，这个方糖1颗大概4公克多，那这一杯水哦是400 CC，那我们就做一个溶液哦是5%的。糖的浓度，一般我们喝的市售的含糖饮料大概就5%，好像这个叫做半糖嘛，好5%哈，好，我们把它摆下去哈，3颗，它叫5糖啦，5糖叫半糖对不对？对，这个是半糖，5颗，这边呢是我们一般传统的我们知道的咸食，玉米浓汤啊，对，欧阿米刷，这个是常看到的哈，里面真的糖。比它低吗？因为它是咸的啊，哈。那我们来真的做一下试验哈。我就跟你讲，这集做完之后你没东西吃了，水煮，你就很难过了。那我们现在呢，就拿1滴的这个是什么机器？测甜？这测甜度哦，甜度是多少？这样1滴就好。对，1滴。好，我们就开始测。5.6，清清楚楚啊。擦掉之后，我们重新再校正一次，我们一样，现在再用我们的玉米汤溶液下去，好，我们再测一下。玉米汤而已哦，这是外面买来的哦，不是我们汤。吼，阿尼阿维，天哪，11.8啦，哇，2倍耶，不是118，11.8，它有小数点哦。刚刚5.6放5.6， 11.8，快1倍了，好可怕。对，哇，这样归零完了，这个是欧阿米耍看根了哈。好，也出来了，9.6，也就是说这种东西都存在的糖比方糖还高了。对啊，没有错。有时候是你觉得越好吃的，要小心里面可能放太多糖，对，这对健康就不好。谢谢肖医师，好吧？所以吃东西啊，因为我们都外食嘛。但也要自己有个观念，有观念的时候会比较好吃，不然你会觉得你一直瘦不下来，很生气。我只吃这一碗面，为什么胖成这样？就知道了。像我之前也有一段时间在健身，对，不要看我现在这样，我真的有健身过。然后我那时候健身的时候，我就想说，那不能吃太多，所以那时候我就吃了一碗面线，米刷那个有大肠欧阿米刷那一种，然后我就跟我教练说，我教练说你今天晚餐吃了什么？我说我很乖，我只吃一碗欧阿米刷而已。他就回我说你去死吧！我这么辛苦带你，然后你吃欧阿米刷，我说不行吗？它不是小小碗吗？他说不行，因为它勾芡的关系，所以热量很高。对，所以我后来才发现其实东西不是少，它就热量低，是它的主要加分呢。对，其实我们夜市卖的东西都很好吃，它的优点就是价格便宜，分量大。它的缺点就是会热量很高，回馈也很大，回馈也很大。网络有一个实验，我不知道是真的假的。他说一只老鼠给他房间里面一直吃骨科碱，会上瘾嘛？对。那一阵子之后呢，他就旁边放糖了，他不再找骨科碱，他去吃糖了。对，那表示说糖会有骨科碱更重要。对他来讲呢，会上瘾，确实会有糖瘾，所以要戒糖瘾有时候很难。那因为我过去是读护专的，所以我们住在学校里面啊，我们护专就是每天早餐就是固定一个面包跟一个茶叶蛋。可是你知道，我们就是因为没有合作社，所以其实我们每一天，我们就会去抢一些不喜欢吃面包的人，我们就会说你不要吃，那你给我。所以我们一天我可以吃大概3到4个面包，然后抢然后3到4颗的茶叶蛋，然后这样子1个月下来，其实还有加上晚上，因为我们住校。
所以我们晚上很无聊，所以我们大家就会泡泡面、煮火锅。哇，面包又泡面，哇，没错，所以一个月下来，其实我就整个就直接胖3-4公斤。哎呦，一个月，所以那时候最胖的时候高达71公斤。对，然后后面会是因为我们学校这张照片他最胖的时候，对，我最胖的时候，其实这个还没有到最胖，因为摄影师有帮我修瘦一点。对，因为是艺术照嘛，所以他帮我修你在瘦一点。最胖的时候去拍艺术照，很励志啊。对，然后那时候就是真的是因为身体健康检查，然后有发现自己有糖尿病的问题，因为家族遗传就有糖尿病，然后就加上自己有就是胆固醇过高、三酸甘油脂也过高，然后加上还告白失败。所以就开始很想要减重，然后也用了不对的方式，因为那时候就只有想到吃减肥药，所以那时候一吃减肥药差点胃穿孔，哇，对，1个月照4次胃镜，有染上什么病吗？有多囊。对，那时候就是有多囊的问题，所以其实我从小到大最严重就是多囊，然后所以那时候医生其实就有跟我讲说，如果你再继续胖下去，其实不只是你的膝关节，就是有问题之外，你的多囊也有可能会造成生小孩，后来你减重下来了。对，我是透过饮食跟运动的方式，我就半年瘦了27公斤。继续保持哦，好厉害！已经维持了大概有16年的时间。后来发现很多年轻人靠药物减肥是真的会伤到身体的。你看现在那么苗条，对，后面为什么这么多电线？还有电力这样简单运动。运动的地方，运动地方。TRS 器具。我以为你在台湾电力公司上班。大家都知道减重要少吃多运动，但其实很多人对于食欲的控制其实有点困难。跟大家分享一个案例是25岁男性，他因为减重来找我，他跟我说他总是一直容易饿，跟个无底洞一样，睡前也要吃点宵夜才睡得好，家人好心提醒他还会发脾气。那我们这样诊断下来，他其实是胃火比较旺的状况。胃火旺的人身体需要比较多的能量，在胃酸会分泌，他需要多吃一些食物，有时候没吃还会胃周周。那再来可以想象一把火在肚子烧，热气会往上冲，其实也会让我们变得比较暴躁啊、痘痘、说话容易流血，甚至口臭问题。那它其实也会让我们这边消化道的水分被消耗掉，大便会变得又干又硬，会有便秘的状况。那之前也因为这样子的原因，半夜被送到急诊，因为肚子很痛，全身冒冷汗这样子。那来我们诊间，我们会给他一些比较清热的中药材，像是一些石膏、大黄，去把它火灭掉。那这样情况下，他的排便、他的痘痘问题，以及他控制食欲这个状况能力都提升很多。那我们临床上其实有很多穴位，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减重的要穴，叫做基点。那其实它是在耳朵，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耳骨，耳骨往下找有一个凹点的地方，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基点。抑制食欲吗？对，那我们可以建议在餐前的15分钟左右，用拇指、食指去做一个按压，按压6下左右。那这样子的方式可以去抑制我们的食欲，增加我们饱足感。所以下次大家在聚餐或应酬前，眼睛看菜单的时候，手也可以开始动。我是建议说，那个晒衣服的夹子把嘴巴盖，可能还好一点。但其实现在很多人真的是最要命的地方就是嘴馋。那我曾经也有跟很多患者说，你嘴馋的时候，你可以喝豆浆啊，喝牛奶啊，喝什么，就大家说你可以提一个比较好吃好喝的东西来嘛。那所以我就推荐大家可以来一个综合的低卡卤味。大家可以看一下桌上，其实呢，这个卤味里面就是有海带、有蒟蒻，然后有玉米笋、有豆干，其实一整盘下，我们就吃这个。我们吃这个，好烟熏卤味。来，有。其实大家去卤味摊的时候，其实可以挑选一下，有些蒟蒻啊，它会放在比较边边的角落。那个蒟蒻其实一大坨也不到20大卡的热量。那还有蔬菜，像是玉米笋，它也很有口感。一大把玉米笋其实也不到25大卡，你整盘这样子一个卤味拼盘下来，不到100大卡。所以其实这样点下来是可以吃很饱。那大家可以再搭配那个优格水果，那来增加饱足感。那其实这些东西凑起来都是一整天大家很少吃到的哦，蔬菜、水果、乳制品等等，还有好的豆干、优质蛋白质。
还有优格啊，优格对，还有优格。吃优格有养肠道，别顾了吃，我们接下来进行。你还会吃出去是才正我常，们可以在节目讲这个，好害羞。是吗？其实西医是没有说要几次才是正常啊，就是我们的观点就是说，你如果想要，你能力 OK，其实我们都不反对。但只是说，如果你真的次数太多，有时候会有一些受伤了。那只是我有个案例，就是我一个27岁的病人，然后他是来结扎，而且他27岁，他已经5宝爸了。5个小孩的哦，对，他已经5个小孩，就是国家要感谢。就是然后因为就生太多，真的养不起，所以他就来结扎这样子。那我们通常结扎完之后，病人会建议病人就是说回去要15次射精，或者是2个月后你才可以不避孕，不然你一定要避孕。要不然你这15次如果不带的话，有可能还是有对，可能冲破铁幕，对不对？对，可能还是会出人命这样。对，所以。那我那个病人就是他，不知道为什么就很心急啦，就是我们通常就建议他1个礼拜之后回来看伤口，然后他大概3天后就回来，我就说，你怎么那么快？这么急？对，那么急。我说，他就说，因为我就血精了。我想说怎么会血精？没听过有人结扎完之后血精的。我说，因为我就想说我能不能在最快时间之内就是完成15次。他回去就是疯狂，他的赶工就对了。对，他赶工，对，我们叫金色狂风，你要悼念了，对，赶快把它弄出来。对，所以我就太多次了，就他就到最后他的射物腺黏膜就破掉，他就变血精。对，所以我们还给他吃一点止血，然后跟他说你不行，你就是一定要1个月都要完全停工，让他的黏膜伤口恢复，你才能恢复成正常。你就戴着套，一次3天一次，3天一次是15次45天嘛？对，就差不多2个月嘛，接近2个月。那对他来讲是4、5天有什么不方便的地方？他就是想要赶快他心急，心急，对，他还年轻，27岁。2天太太一定很开心，3天稍微有点不悦，那也不用赶那么急。可能他想要省那个买套子的钱。还有再来就是上厕所用几张卫生纸，这个也有规定吗？上厕所用几张卫生纸？不是也是开心就好吗？有时候用几张来讲不是这么的正确啦，因为我们上厕所总是要清屁股嘛。那有些人1张卫生纸他就可以擦了，但是有些人一次要叠2张。那我们就说反正就是2次，我觉得最多就是2次。为什么要这样子讲？因为其实屁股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正常菌丛所在，我们皮肤本来身上就会有许多的细菌，那这些细菌包括了正常就是好的细菌跟坏的细菌，平常它是达到一个平衡的状态。那当它达到平衡的状态的时候，它是保护你的身体。可是你如果说清太干净的话，反而屁股反正这个地方本来就是上厕所，它就不是拿来擦干净的。所以这个部分的话，你反而擦得太干净，第一摩擦。摩擦可能就摩擦出一些像是这个伤口啊什么之类的，导致一些刺激性的感染，或者是说，你擦太干净了这个部分，它反而会有一些黏液啊这些被你擦掉，或者是皮肤的油脂被你擦掉，反而没有这些保护力了。我就遇到一个20几岁的小女生，她来的时候就说她屁股好痛，我们就赶快帮她做检查，发现她肛门这个地方有一个肛门旁边的脓疡，也就是说她那里有一包脓，女生发生机会实在太少了。我就问他说，那你为什么会？你最近有做什么奇怪的事情，还是怎么样？他说没有啊，反正我就是上完厕所我都会用力擦得很干净。我就说先跟他讲说，有时候屁股不要擦到这么干净。那你没关系，你这个问题已经遇到了，我们就先做处理。所以他就紧急做住院，然后去开刀做引流。那这引流当然这个脓流出来就会很像我们照片这边有看到的，它很像这种草莓奶昔的部分。对，大家不要对草莓奶昔有这个偏见，但是这个东西其实脓这样一化下去，它就会一直流出来，其实都要清干净。那因为毕竟他已经开始有点发烧，所以我让他住院观察个几天。那过程当中当然就是你用抗生素去治疗啊什么的。结果我每天这2、3天当中，我每天去查房的时候，都发现他不在床位上。然后想说好没关系，我今天去看别的病人再回来。过了10分钟回来，他还是不在病床上。我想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就去敲敲厕所门，谁你在里面吗？他说对哦，肖医生你等我一下，我在清理。我说你刚刚不是也在清理，现在又在里面，这是怎么回事？他说出来之后他就跟我说，肖医师，我跟你说那个伤口啊，总是会有一些分泌物，我觉得很不舒服，湿湿的，所以我就是每半个小时我就需要去清一下。我就跟他讲，亲爱的，这个东西千万不要这样一直清，你的皮肤会受伤，而且你清太干净，对于你的伤口来讲不是一个好事。当然我们要保持一个没有感染的状态，但是不是这样子到无菌的状态。后来3天之后，他的这个感染状况控制下来之后，我就出院，让他出院回家。结果没想到隔天他就又回来门诊找我，说肖医师，我现在屁股超痛，尤其是在屁股旁边靠近阴道的地方。我说怎么了？我就赶快再帮他做检查。
就发现他阴道口旁边这个地方接近屁股伤口的地方开始有一个很大的一包已经红肿，然后开始有点黑黑那种坏死的这种状况。我说你最近是回家又清得很干净吗？还是这样？他说对呀，我就想说这个东西既然都发炎化脓了，我回家每一次清洗我大概半个小时，我就会拿着纱布沾一点优点水在那边这个伤口这样子录。我就说这样很痛吧？他说很痛啊，可是总之要干净啊。我就说，可是你现在这个问题好像已经不是当初这个脓疡可以解决了，你这个东西需要把这一块烂肉全部挖掉起来。对，那因为这个东西已经不是像刚刚那个草莓奶，它是整块肉都烂掉，然后需要把它清掉。哇，对，那这种东西我后来有去做这个培养。我发现这个细菌培养的部分，它原本的脓疡是大肠杆菌，就是一般的感染而已。但是后来再做的培养，它是嗜肉菌。那这个嗜肉菌造成这个筋膜坏死性筋膜炎。对，所以它这个东西它会感染到比较深层的筋膜。那感染到这筋膜的时候，其实它扩散的会很快。所以他前一天才回家，隔天就过来，这个是可以想象的。所以这个部分还是告诫大家，肛门这个地方本来就不是一定要清到非常非常干净，我们没有异味，干净。一般就好了。你知道夏天闷嘛？有时候你擦屁股真的会擦不干净。但你知道久而久之到傍晚屁股就会痒，你知道吗？因为有的细菌在上面。对，像我有点强迫症，然后我有洁癖，所以等于说上厕所的时候，我一定就要逼自己把它擦得非常的干净。所以我通常上厕所都是20分钟起跳。哇，好久。就是我可能只花了1分钟、2分钟在上。但我有15到20分钟是在擦屁股，对我都是这样，我就一定要每个角落、每个角度，我都一定要把它弄得非常非常干净。所以到后来很常会这样，就是破皮、撸破皮，出来了。对，可是当你破皮之后，就很明显就流血嘛。可流血你就觉得说这是血还是没擦干净呢？你就会继续再擦。那就会变成是这样，最容易感染就这样。对，然后可能因为我是一个完全不会便秘的人，我排便超级顺畅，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所以我可能一天大个2次，每一次都20分钟。所以我就一直撸，所以导致有一段时间，其实当他撸到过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好痛，你连坐的都会痛，走路都会痛。是，要不然你看那狗狗为什么在草皮滑？太想脏了。对，肖医师，所以因为吴主任刚刚讲说一天上1到2次哦，其实这是正常的频率啦哈。其实我们在肠胃科医学是3天上1次到1天上3次这个范围内都算是正常哦，所以1天1、2次很好哈。那我要提是一个大陆台商哈，他每一年会2次回台湾，他回来的时候一定会到诊所来拿6个月的药走。3个月健保给付，3个月他自费哈。他为什么一定要吃药呢？因为他只要不吃药，一天上厕所一定会超过3次。而且有时候会让他很尴尬。所以你让他吃是减少了。对，就是降低他肠子不要那么敏感。那让他在开会的时候比较不会出事哈。因为他第一次是10年前去大陆发展的时候，他有一次要跟人家谈一个很重要的生意。就刚坐下来要签约，他说等一下我去厕所，那场面就实在是很尴尬，所以他觉得说哇这个肠子没有办法控制啊，每次很紧张的时候他就要去跑厕所，那包括有些学生考试也要跑厕所，就那颗0分哈，所以这个对他很重要。那他一回台湾我们做大肠镜，那大肠没问题啊，黏膜很漂亮，他的特色是他要上厕所之前都会肚子痛，上完以后好像什么事都没有。那一天大概就上3到6次，所以最后诊断就是大肠急躁症，大肠急躁症。所以这种病人是他就是因为工作压力太大了，他生性又紧张，所以不得已他要靠药物，这样就可以把这个上厕所的次数，他控制到一天1到2次，这样就相安无事。对。我觉得他也要长期的吃好的益生菌，把它养肠道，没错，不然这个肠道养不好也会很麻烦。是，有的人是便秘4、5天都，女生最多了，也是要吃，早上就要吃优酪乳开始养，常年养肠道。对，没错，要不要吃好的益生菌啊？对，再来最后一个是睡眠障碍影响性功能。大家睡眠的问题很多啊。对啊，对，睡眠呼吸中止，刚刚教授也有提到哈，它确实会影响到我们的性功能。最重要的是，它也会增加我们猝死的机会高达5倍以上。对。那我们的研究它是认为说，按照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一个严重度啊，所以你只要晚上1个小时，它中止30次以上，
你死亡率就高于人家5倍，就这么简单的一个判断的一个方式。然后我曾经在诊间遇到一个案例，他是一个45岁的一个中年男性，然后由他老婆带他过来，就诊的时候大哥都坐上去，老婆就直接埋怨了，医师你赶快帮我老公检查一下，我这3个月晚上都没有好好睡过，每次睡着了就被我老公吵醒。那因为他的打呼的声音实在是太大声了，他就好像在开车换挡一样，好会变频，这是最令人痛苦的。我就赶快帮他检查，在结构上面果然他在他的鼻子上呼吸道的地方，他有非常严重的鼻中隔弯曲，他的鼻甲也非常的肥厚，所以他鼻子整个塞满是没办法呼吸，他只能张口呼吸。所以在对话的时候，他讲到一半，有时候他有点岔气，因为有点上气不接下气的感觉。再仔细检查他的嘴巴，他的舌根非常的厚。扁桃腺是整个贴在一起，就2个大贡丸，根本没有办法就气流的进出。哇！这个时候我就跟他讲，你这是应该一个非常严重的阻塞性的睡眠呼吸中止的状况，安排一个睡眠的检测。果不其然，他的指数每个小时阻塞高达65次以上。好。可是这件事情怎么会最近才发生？这应该已经好久了。那这时候大嫂才支支吾吾的提到，他就直接这样讲啊，这个老高啊，一天到晚在外面花天酒地的，然后说就晚上就是下班之后也不回家，然后就跑酒店，然后玩完之后，有时候回来的时候他已经睡着了，所以他就没感觉。只是不晓得为什么这3个月他就每天他下班的时候，大哥已经在家里面等他了，就乖乖的回家哦，乖乖的睡觉。他想说是不是他良心发现了，想要就是来弥补他一下结果也不是，也是因为大哥后来才提到说，其实是因为他在外面花天酒地一段时间之后，因为作息不正常，他就是常年这样下来，整个身体机能非常差。他发现他睡都睡不好，而且重点是他有点力不从心。OK， 重点是他已经有开始影响到他的性功能这件事情了。那时候大哥还问到说，那他这件事情该怎么办？他会不会从此以后都没有办法执行这一项就是对业务，他没办法有这样的一个活动啊，对。然后后来我跟他提到说，你不用担心啊，原则上这种睡眠呼吸中止严重的病人，他造成的这种性功能的障碍只是暂时性的，你只不过是沉睡的朦胧，你只要把这件事情解决掉，是这么好安慰的一句话。聚拢茶凉烟。对，这其实他只要把他的缺氧的状况改善了之后，他的血循就会慢慢的进步。所以重点是你不要在意你的性功能这件事情，应该在于会不会有猝死这件事情。所以经过沟通之后，我们就安排一个复合性的手术。我们男人都会把性放在第一位，命放在第2位，所以才叫性命。是，他把他整个呼吸道把它打通之后，后来他在检测，他的指数已经降到5%，跟着他1个小时大概掉到5左右，所以恢复得非常好。我那个时候在回诊的时候，我就特别的提醒大哥啊，就是欢场，如果说你想要试着把它打满全场的话，小心你就没有人生的下半场。所以从此以后啊，他就乖乖的每天只要下班，他就回到家里面减少应酬，呼吸的关系也变得比较和谐。对，不要说这个方面，睡眠不好，什么毛病会没有？都有啊，对不对？所以抵抗力就会差了嘛。